有人说年轻人太贪心，说我们抱怨太多，假放的太多，薪水开的也太多，那是因为我们想法太多，所以想付出的比人们想象中更多。这个世界托付给我们的任务，需要我们守护的、坚守的，也比以前还要多。那些想学习的、想体验的、想成为的、想打败的，也比以前多更多。人生不轻易满足，我们想做的不止太多，还要更多，更多。多喝水，more 气泡水。